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生健康岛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个小故事，小鼹鼠和大风暴的冒险。如果你今天第一次来，欢迎关注视频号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小鼹鼠小土是一只面对恐惧和挑战的小鼹鼠，每天出门时，它都会鼓起勇气。有一天，小鼹鼠小土遇到了新的风暴，它惊奇地发现大风暴原来可以这么吓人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鼹鼠遇到的大风暴越来越多。在森林中，小鼹鼠小土遇到了狂风暴雨；在大海边，小鼹鼠小土遇到了海啸；在高山上，小鼹鼠小土遇到了暴风雪。每次经历风暴，小鼹鼠小土都变得更加勇敢，它开始享受挑战带来的自信。小鼹鼠小土学会了在各种环境中保持冷静，它发现每次风暴都有不同的特点。最终，小鼹鼠小土获得了勇敢和自信，它将这些自信分享给小动物朋友们。小鼹鼠小土的故事鼓励了大家面对恐惧和挑战。今天这期故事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你会喜欢。欢迎留言你想听什么主题，如果你喜欢，欢迎分享给你喜欢的人，也欢迎关注花生健康岛订阅号，了解更多小故事。我们明天再见。